迎收听集合网的一档全新的播客综艺节目，叫《这题我会》。我都有综艺了，是我们做了一个大胆的尝试，划时代的节目。对，划时代的节目，捧这么高，刚才搞新时代。对他刚刚搞起了名字叫播综，这不要起，这起名有点直接了，有点强行，过于直接，过于直接。那我是安，我是 Jerry， 我是搞搞。对，我们为什么要做这个节目呢？其实就是因为我们三个人啊，在生活中经常会遇到一些就是摸不着头脑的时候，是老遇到很多问题，对，某些名词听不明白啊。对，如果听了这个伦理的一些试播集、哎、第零集，对对对，应该已经知道这个节目是个什么状态了。对，我们就是想做一期节目，我们每期提出一个问题，那么这个问题呢，谁提出的谁就来当这题我会的会长、哎、所以说这题我会它也是个会，它是个确实的会，一个 meaning、这破公司的闲着没事就爱开会确实、那提出问题的人呢会把这个问题呢就分发给两位副会长副会长那两个，你们俩现在今天就是副会长、全有官的都是领导开会对，高层会议对，流行这个就是大家多少都得是个领导大小是领导、那么我们采访一下身边的人对这个问题有什么看法，然后我们三个在节目里一边听别人的这个录音、哎、然后我们再来讨论，希望能把这个问题讨论出一个结果来，是、咱也不一定能讨论出一个结果，但是希望能有一个结果，最后是一团混沌也有可能、而且我们这节目就是刚才你说已经内测过一轮了，对，因为我们录了一个就是面向会员的一期试播集，这是第一季第零集，对对对，大家看过那种英剧吗？就是他总先播一个就是那个福尔摩斯，对，第零集先播一个第零集，哎，第零集的反响非常好，嗯，所以呢第一集就因为第零集的成功而顺理成章的、哎、堂堂出道了堂堂连载，哎，好，那么还有、废话不多说了，那第一集咱们抛出的这个问题啊、这是我提出来的，就是有一天我是看到有一本书店，就是在书店逛有一本畅销书、这书是中信出的，叫让你在公司显得很能干的52种方法，就这个书的名字其实有一点像那种机场书店里卖的畅销书、但是呢其实关于这种职场比如说人际交往术啊这种、这种职场什么大师课呀、其实市面上非常非常多，像我们节目以前还有那种就是类似职场社会学研调研的类型的书推荐过、但这本有点特殊啊，就让你看起来很能干，就是对，就是已经细分到这样了，对、对，就感觉像那个海底生物那个拟态，什么寄居蟹啊，这什么。因为我感觉现在大家都做马骝是吧，大家都做牛马，非常的不容易、对、非常不容易，所以上班的时候也需要一些调节，就是调节自我的一些方法，比如说我们不想让自己那么累，那么有没有一种方法，就是我其实我也有好好上班，但是我能让我的领导或者是让希望能赏识我的人看到我的努力，这是不是也算是这也是一种有效工作，对对对，就有效工作、除了说你这个你这个工作的这个指标你都能完成以外、你还得让老板看见，对，你不能就是傻干、是吧，对吧，原来还有这么一个诉求啊，因为我准备这个题之前我想了有两种装忙的可能、一种是很实际的，就是你那个企业的管理制度可能是比较高压，就一般大企业会这样、所以说你要有 KPI 的压力，是，所以就会有一些增加 KPI 的行为，这是一种。还有一种就是什么叫增加 KPI， 比如说最典型的就、当然可能是个笑话、就是说我程序员我故意留点 bug、然后能让人家有活干、哎，这可能是个笑话、但是就这么一个表述、然后还有一种呢就是在前面这种情况之下可能形成一种氛围，就是这公司可能其实大家 KPI 压力没有那么重，但是也需要营造一种好像我很忙的一种感觉，对、让周围的人觉得，哎，你挺忙的，可能大家也需要一种这样一个整体的公司的一种文化吧，对，就不能让别人所有人都觉得我们公司是在放暑假、对、点什么呢所以还挺有意思的，所以就从这个问题出发，就是如何在公司显得很忙，从这个问题出发我们又多想了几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是如何与讨厌的人共事，
第三个问题尖锐了，对对，尖锐了，尖锐了。第三个问题是有遇到过什么无语的面试？哎，第四个就是职场上遇到过奇葩和奇人。我们带着这四个问题呢，采访了周边生活周遭的人吧，主要是咱们公司的人。嗯、对不起，嗯、对，感觉好像有点不太客观了，感觉我们的上班也没什么这个，参考价值。我们希望今天能通过采访别人以及我们仨的讨论，能得出一些小小有效的建议。哦，我没有想到我们这个这题我会。第一期堂堂连载就要触及这个职场篇这么深刻的话题，很可怕、嗯、那第一个问题就是如何在公司显得很忙、嗯、我们先听听我们采访好的这个音频大家是怎么说 的,、哎哎、的，那我们就顺序播放一下、啊哎、采访了那么四五个人，零号机组零和一、刚才我们在楼下对不起，前面可能有段闲聊，创意就是你们觉得何来路这个名字特别像集合的一档节目就是集合和录音，这都是工作。来吧，何来路给公司想辙的，对，全是阿老师创意，我完全牛逼牛逼牛逼。我操！哦，还挺热闹。对，不是这节目不能叫何来路吧 ？OK， 那天我搬上了兔子两个人。哦、我从阶段性说行吗？就刚初入职场的时候，就是。我会狂翻那个什么工具书嘛，就是什么职场新人应该怎么做、啊、就这七件事儿什么的、哦嗯、然后其中有几个推荐啊，就是我其实特别清楚，那是一个日本作家写的，就是它是适用于日本职场、哦、有一条特别关键，就是你走路一定要快，就是大步走、哦、就是那种比如说对，比如说你抱个笔记本电脑，为什么最后一个音要是轻声格子，格子不流行。大不，我没有听说过。何来路？这不能套路啊！哎呦，什么玩意儿？就是你，比如说抱着一沓文件，或者你就是要有一个东西要复印、哦、啊。然后，比如说你需要站起身去到打印机那儿嘛。嗯。你看 ，Z 着，就是老板路过的时候 ，Z 着 ，Z 着老板，然后他一出现，就他从那个雾门里边一出来，然后你就直接冲到那个。打印机旁边，但是你千万不能跑，跑就显得你非常慌张，哦、就有点这个轻浮，轻浮，毛毛躁躁的、哦。然后你就大步的走，你在全办公室里，你就是没事儿干，你就大步走，你就在办公室健走，上一个健步如飞、哎，那脚就是你看过竞走吧？哦、就竞走，竞走，不能跑，脚不能同时离地，对。你就是那后脚跟撵着那个前脚掌，就是显得你行色匆匆，然后快速办完事儿，快速回到工位。嗯，那是不是走铿锵一点？铿锵一点，铿锵玫瑰。风雨挺爱的。就是这样就能显得你特别忙。但是你们刚才就加了一个 bonus 选项，就是怎么样让老板觉得你忙？这就是涉及到第二点，就是你入职场一段时间，对，贼着他。然后我发现有一个事儿特重要、嗯，就是大家都说就叫向上汇报。就是你定期让你的直属 leader 啊、哦你的主管知道你在干什么，就定期汇报。哦。然后呢，有一些向上管理的小技巧，向上学去吧。你比如说有一些项目你不能傻干，来来来，就是闷头傻干。你看，不能傻干。我就有点属于闷头傻干。嗯他可不是，他可不是，铿锵傻干，玫瑰傻干，玫瑰什么玩意儿？玫瑰饼什么？玫瑰饼怎么转到这儿？铿锵傻干，你说国庆的时候，铿锵傻干，我能理解，摆的全是牡丹花，特别好看。你快点了吗？就是说，怎么向上管理？你要拿着一个你已经解决的问题，去定期的拿这个小问题。就是去撩的你的那个主管，就比如说你说老师，主管，我现在遇到一个问题，骂人，然后这个事儿我有点不太会解决，但是我现在想了一些方案，您帮我看看是对不对？但其实这个逻辑上是全通的，就是你已经把这事解决了，你只不过是在通过提问的这种形式，让你的上司知道你在干什么，以及要。非常非常慎重的去汇报自己的这个任务节点，就比如说现在这个任务，这个事儿我遇到一点问题，他现在遇到了一个坎儿，是在什么什么的这个周期里面，就比如说这个方案，然后我在中期筹备，或者说现在已经快落板了，
您帮我看看，我这儿有一些，这儿有两个方案，怎么解决？您看哪个方案好？他知道这个项目的节点，他在把控，嗯，他知道这项目进行到什么程度了啊，就是让领导有事可做，让领导让领导显着他自己，就是很我算知道赵夏为什么天天那么忙，嗯，但是他就觉得没显我能耐，就问妈妈，你看这题是不是这么做？哎，确实是，哎，哎呦，哎呀，然后就达到，真聪明，就是孩子，你一定要让你的上层，就是感觉在能控制你 ，control 控制终极版，这是不是就是翟老师刚才说的那个，就是他对一切我都手拿把攥儿。啊，然后你呢又是一个得力干将，嗯，以及他需要拿到这些东西再去向上进行他的汇报，嗯，就是他对这些任务细节全都清楚，但是首先上面这些说的啊，就是我基本在咱们公司，我操，现在疯狂叠甲，就是在咱们当中真没听过，除了你上周跟我说的那个。你别他妈就我这操给我胡咧咧，你给我这真假难辨，没有，就没有，嗯这是咱们最后还圆了一下啊，是，嗯，我没想到他其实还是有点正经答案的，哦，但是铿锵沙干太逗了，对，他是在这各种烂梗里边，还是对讲了一个很完整的逻辑，是因为他太喜欢接话了，接下茬了，嗯，我们给他起了个外号接友，啊嗯，集合接友，嗯。确实就是我之前没在意的啊，嗯，就是你发现他还提到一个，就是这个时机很重要，哦哦，就是排名排名，啊，他说这个走得很快，这个我他是说之前我真的没有觉得，但是他说之后，嗯，忽然发现办公室有几个人，嗯，就是会就是他的移动带点表演，哦，我也遇到，不是，我也观察过，嗯嗯，是吧？但我不知道咱俩说的是不是一个人。就是有那种就是正常的这个移动嘛，嗯，然后正常的移动，他走起来就有种这个前方有个炸弹，就等着他去拆了这种感觉。哦，嗯，哦，嗯，但我觉得他这招稍微使用，就是可用范围有点窄啊。啊，嗯，你还得追着领导啥时候能出现？对，对就不影响嘛，就是不影响你的施法嘛，就是。嗯，那我们下一位啊，嗯，下一位。我是走路多，我不一定是忙。哦，他走路，竞走，竞走员，竞走冠军出现了，啊，或者是要开个会，然后我又不想，不是用嘴吗？那咱们是还得当面聊比较好。哦，是啊，想问一下，什么玩意儿？就是我踩，你好像暗访员。嗯，怎么能在公司里显得自己很忙？嗯，你是说？表现出来很忙，还是真的要很忙？有点给他吓着了。这种问题一问，就是都得显得自己很忙。你觉得呢？嗯，因为你的工作是编辑嘛，然后让自己显得很忙，我觉得更多的就是你别说我，好吧？人家给你支招呢。他有，我是商务，那我就应该多跟人沟通呗，啊，对吧？多让自己异一点，嗯，然后经常问问甲方爸爸。哦，异一点，他真的是个艺人，很异。啊，异饭多不多，嗯？有没有什么合作机会？那你怎么让，就是比方说，就是你自己这种忙碌，你怎么让你的上司也感知到？哎，向上管理。咱私底下不是有个同步表吗？哦，这还得是私底下，我怎么不知道？我也在想，他们把每周的那个工作的那个内容。他们那边可能还得同步嘛，嗯，就是你要做好周报，是这意思吧？向上管理，照下，哎，都是来，他们连商务部门啊，不算是招都一样，也不算是管理他，就是你能够逮着他，然后跟他聊你现在的工作上的一些事儿，嗯，这已经是非常难了，所以他可能每次一看见我，就是有事要找他，是因为你平时见不着他，嗯。所以你一见着他就是我这个事儿，你看怎么处理；我那个事儿，你看怎么处理。嗯，行，行什么呀？还是重申一遍啊，就是太紧张了。重申一遍，我的就是，其实这种问题，你把人拉到一小黑屋，是，然后你直接问这个问题，吓到了，谁都会有点紧张。其实我们也想要，就是这个效果。嗯，
但是就看出来这个赵夏为什么忙啊、嗯、就是因为有两个人天天贼着他、嗯、上午部门啊是兔老师、哦、啊拿着自己两个竞走运动员已经整好的方案老板你看这怎么样然后那边是你觉得这怎么样两个人贼着他进然后去竞走、嗯、看谁先到达是吧是太厉害了好下一个嗯大家好第一次录音有点不适应那个学校比较假偷感都那么重我一共干过三份全职工作这个哎不是说不让人家给人后期同事增加多少全职高手好完整性完整性啊在一个平均年龄比较大的就是一堆老姐姐的那种工作环境，然后天津那种老姐姐，嗯、就是那种骑着刀，月底花这都是哪来的？这都对，然后让你做一个表单，就是那个也是类似销售工作，但是跟那个海外的这个客户进行对接。国外也是老姐姐吗？对于那些老姐姐们来说，就是一天啊打多少张，就是比如说吧，这不是确切数字，比如说他一天打个三十张，我一个小时就可以打个十张、十五张左右。为啥呀？因为他就是这就是一个你把信息填到表里，然后核对一遍就交到下一步。其实这东西如果不是核对比较仔细的话，还能更快。就我第一次把这个给他们之后，他就如果不是你这个工作效率非常高，我当时就觉得哦。这就算高，那这样我干脆以后呢，我就故意延后一些，哎，就我用就是半个上午干完今天的工作，嗯，就下午给他们。我说今天这个，我就慢慢尝试他们的这个忍耐的程度。我最后已经用一天干了我一小时的活。等我转部门的时候，他们还说你要不留在我们部门吧，就是这种。就是很自然而然的利用了这个其他同事的弱项来显得自己很忙。哦哦哦、那就这样但你剩下的，比如说剩下那七个小时玩啊，可能不让别人发现你在玩。那就是看各凭本事呗。这个小说文字都塞你一个赛道。对，但是有一个，你知道那个 SCP 的那个官网啊，那个特别像。那种文档就是商务那种网站，我就狂那翻，有的时候还有那个什么那个一些截图片什么，就 DND 规则书什么的那种。谁？我给就是可以这么理解吧，反正就 SCP 那个页面本身就挺正规的。然后同事一路过，我就啪点开 SCP 在那看，然后他就瞥一眼，我就能感受他那目光瞥一眼，就感觉没什么就走。说这收容是。然后后来转到这个销售正式的这个岗位呢，来了国内带他吃个饭什么，去益丰街什么。是意大利老姐姐，没有意大利，怎么为什么意大利了？是不是意大利？都是第三世界国家，我只能拿经手那些巴林啊。巴林是什么呀？一个巴林是什么？别闹，你别说，你别这么说啊！我是淋巴。头号接友，哎呦，太能接了哦！但我必须要说，就是首先这位受访者啊，嗯、这个八号，他是说，就是他工作的当时那个工作环境，周围都是老姐姐，所以呢、嗯、打表不如他快。哎、老姐一天比如打十个表，他能打三十个表、嗯，所以他呢就故意说我一天打十五个表吧，然后剩下的时间我摸鱼。啊、但我觉得他可能。小看了他身边老姐姐的智慧哦，是吗、嗯、对，比如说老姐已经在这个公司工作十几二十年三十年了、嗯、人家早就摸清楚这个公司的底线了啊，嗯，所以人家一直其实人家也可以一天打三十张，人家不打这几十年我一直都是一天打十张剩下时间摸鱼、嗯、人家已经有用处于一种 balance 的状态了、哦、就可能他其实现在他的所谓的试探底线那个事儿、哦，其实老姐姐都已经干过了、嗯、对是他这个其实、哎、他这故事有另一个讲法、哎、就是老姐姐们其实已经就是在经过长期的工作、哎、早就识破他找到了这个大家这个公共领域、嗯、就是我应该到什么程度对一种平衡了已经达到了 对 balance、嗯、然后这个八号来了啊，小年轻来了。八号呢，就是首先他在自己的角度，他是就是说觉得自己是摸鱼，嗯，但是在老姐姐们看来说，这小子行事儿，知道不表现的太离谱，对、哎，他就不想带，就是如果他一天就是打三十张、四十张表、嗯，就带动内卷了，就嫌你能的，对、啊、你为什么要这样？所以等八号走的时候，老姐姐们还留他呢，对说你可得留下来呀 啊。但其实心里想着，万一再来个愣头青，嗯、啊，一天做个五十张表、嗯，咱们这橘子全都得完。对、啊，你看，所以有的时候你不能小看这种职场老人的智慧哦。也提醒这个大家同事们，就是要藏拙于巧。哎呀，你又来一个，厉害啊！对。
这也是一个思路吧，就是，稍微有一点点这个优势就可以了，嗯嗯，啊。好，下一个。我第一份不是我第二份工作吧，那份工作就是强度很大，然后一般那个工作就是你到下午的时候，你其实就没有力气了，就咱就实话实说，你一天专心工作，其实你要真的专心工作，你就能专心工作个五六个小时，你到下午三四点，你就差不多疲了。但是单位呢又是六七点下班，那怎么熬过最后那两三个小时，就是非常的难受，非常难受。对，就是就还，我还想说你非常难，我想听听你这里边有多少这个招数。对，就是一般就是你熬过那段时间，要不就像二位说的显得很忙，要不就摸鱼嘛，嗯，对吧？你摸鱼就是纯摸。那想方设法，对，给鱼都摸秃了，对，摸鱼啊，那划水，然后那个时候显得很忙，一般就是快速的开各种网页，对，然后你知道我戴眼镜，他说有时候他说一多高级过来，就我能看着他，你知道吗？哎，他们都说能看见，我怎么从来没看见？不是，你要找一个角度，你知道吗？然后他过来的时候，然后你就开始疯狂打字，嗯。对，一般我就是用这两个招数，我想想啊，对，然后打字打完之后，然后你再把那字删了，特别弱，感觉这个。我一般不今天打字完了。对，其实也不是为了装作很忙嘛，主要是你被老板看见你没有在干活就很尴尬。哦，就咱们刚才说的那个氛围，确实是也干不了啥东西，嗯，因为马上也快下班了。那你为啥要跟那个电脑互动？你可以拿个笔。2024年了，啥工种啊？什么问题？你要设计，你说天天画图是吧？是吧？你咱拿个笔，确实，哎，但你确实是个思路，下次我用一下，谢谢什么的。Max，给我一种，就是经常给我一种，就是他其实很适应在大公司生活的一种状态，在他说话那个声线就是特别的，低沉是吧？特别沉稳，对吧？然后就是那天我其实有一点点期待，没有想到这个招数是如此的，但他跟八号都说到一点啊，他不是说他要从那个眼镜看后面吗？哦，对，就是他能注意到一个同事，我是真的不行，怎么从眼镜看到后面的人啊？但你们觉得有什么办法可以注意到同事过来吗？我会特别注意啊，嗯。就是，看电脑的反光比看眼镜要简单呀。但是我可能跟电脑不一样，我感觉这都是已经变成一种直觉了。但确实如果有人走过来，确实能感觉到。对，咱们公司因为我们是工位没有格子的，好多那种，对，我们是那种大通桌，不都是隔的特别就特老高吗？你得站起来可能都不一定能看到旁边的那种。这种你们有经历过这种吗？有啊有啊，我有，我之前的几乎所有的公司都是有格子，就咱公司是通的，就那个日式的那种，对，就是自己有自己的一片小天地，其实我是喜欢那种，因为你还可以在墙上贴点自己的东西嘛，对吧，但那种你会格外就是恐惧后边，比较恐惧吧，不恐惧不恐惧，因为说实话那格子其实也没有那么就是向内，它其实就是一个半包围结构，你后面的人一看还是能看见的。哦，就我怎么说呢，没有，其实因为手上的东西你不可能在屏幕里真的在看电影什么的吧，所以其实还是能装过去的，而且也不会真的有那种公司二十四小时监视你的屏幕吧，所以还好。我之前看过一个包，就一个毛毡的一个包，然后那个包里面有一些硬性的结构，就是你那个包里面装着课本啊什么的东西，到那之后你把课本放在桌子上，然后这个包能够拆成一个三个板儿，挡住一个帷幕，就是一个 DM 的那种东西，然后就是它基本上就可以帮助你在自习室里开放一个你说的那样的空间。非常一看感觉就是日本人的设计。哎，我就是我这边不是广告，但我推荐一个，就是喜欢在上班摸鱼的人，就是看喜欢在上班摸鱼看那种头条新闻，就是看那个各网站头条的人，有一个网站叫浑水阅读，真不是广告，是别人发给我的。这网站呢，我发咱群里啊，它有一个特性，就是你看这个网页的时候，它就是正常的，就是所有综合的每一个平台的那个头条，但是如果你身边有人来了，你可以一键切换那个网，就是浏览器 tab 的时候，它的那个标签就会变成项目资料，或者是什么那个什么什么今日表格或者 to do list 什么的，像某个文件夹，
对，就是学习资料，他会马上真的，你们试一下，巨牛逼啊！这种是不是我觉得心理作用比较大？因为按理来说啊，现在的公司真的就是要给你搞特别高压的这种所谓的监视吧，他都是直接看你的那个数据啊，后台直接看你浏览了什么东西。咱们这不是公司不是占了这个技术力不足的光吗？哎，是吗？是因为这个原因吗？咱们应该是没有这个功能吧，可能有这个功能，就是、我不知道。反过来说，你那些同事啊，会从你背后经过的，他们会特别在乎你在干嘛。对，有好事儿的人、哦，就是我觉得就是防小人不防君子、哎，就是有的人他就是专门要看每个同事的屏幕干什么，这种人非常讨厌。哦，但他自己不就是？那如果这样的话，他自己不就是正在摸鱼吗？对对，他就拿着一个茶杯到处晃悠是吗？吹一口，你干啥呢？对吧？嗯，是是是，我还挺吓人的，因为我对这种还挺感觉挺吓人的，因为以前的那个画画班，就是大家都特别怕别人去看你的画。哦，嗯，就是你会有一种。算是羞耻心吗？还是某一种东西？就是首先你那画还没画完、哦、你知道吧？就可能它没有特别完整，你就不太想让人看。但是如果你画的特别好的话，你可能特别嘚瑟。你这是同行压力吧？哎、就跟那个医生开那个什么同行评议会一样。然后我就会有一个特别一直以来的一个感觉，就是一个人从我视线的左边进来，但却没有从我视线右边出来，我就会。特别机灵一下，哎、中元节我就意识到他留在我后面了，哎、然后就回头得看一下他干嘛，哇，哇，有点吓人了，嗯、咱们有点潜意识了，行，咱下一个，下一个吧。哎，我跟你讲，这是有一整套方法论的，哎，听的就是这个方法论，这是有一整套方法论的啊，就是小点声。怎么说呢？其实凡是这么想的人吧，我知道，就是说有人听这些录音笔之后吧，就不是录音笔，更恐怖。我操，这不是录音笔，当时是乐死了。你想想能不能说啊？太可怕了！我操，别吧，别吧，我操，我有点虚哦，整不会。一开始还想特想说，我还是诚信做人的吧。就你还是不是说不是就不是？这要是西总的话，我已经死了，你知道吗？但我就说啊，如果你上面瞎说啊，瞎说啊，只代表个人，他都不代表个人观点，就图一乐啊，开始叠了，开始叠了，就是如果你上的是一个班儿的话呀，啊，这些行为其实能有助于你啊，稍微，因为就是当你显得自己很忙的时候啊，你不能只是显得忙，哎，对，你还捧哏，你的忙要带情绪。要带情哦，你的忙是要带情绪的，就是没有感情的忙，那是工具人啊。哦，对，对，那你这个情绪是？这个情绪是什么呢？就是，比如说，当你上个班的时候啊，你想要通过忙来躲避一些其他的不喜欢的工作，你可以带一点生气的忙。哦，带点几三分埋怨？不是三分埋怨，就是。你脸上要写着我不太高兴，我建议你跟我说话之前啊，你想一想怎么回事儿。哎，这个是有效的，我觉得是有效的。其实也挺容易，就是你没有表情，你干活的时候没有表情，哪怕你在水群，你知道吧？你在 QQ 群啪啪啪就是水一下午，然后看着 QQ 群看一会儿，皱一下眉头，哎，然后然后咣咣敲我这时候想把那个演员的自我修养就是师傅贴在他面前然后啊就是有的时候呢你要体现出就是欲言又止那样一个状态嗯何必说我探头看看看看你哎看你那边在干嘛算了继续忙了哎呦太细了、okay、工作安排不过来你知道吗太忙了太忙了算了这事儿一会儿再说哦啊你知道吧方法论太厉害了啊！方法论，这是一种。那打比方说啊，这个是给班逼朋友们那个准备的。就比如说你在忙活一个就是领导交付给你的项目，哦，你得带着就是使那个疲劳但积极的状态啊。这个层次了，哎，人家表演多么的有层次。中午12点开始干活，干到下午6点，啊，其实其中大概有5小时50分钟，都在水群，啊，或者那个什么，那个刷集合，或者是怎么着啊？对呀，啊，刷集合跟那个白广达高强度对线，好家伙，啊，这个时候显示集合来了，对，就是
积极、兴奋且乐观。然后老板问你说这活忙什么程度，哎呀有几个就是比较着急工作插进来，嗯，没事没事，今天肯定完事儿，今天肯定完啊啊，没事放心，问题不大。还有就是当你就是觉得自己忙的时候，嗯，你这个时候一定是不忙的啊。对，哦，你忙起来的话，太辩证了，辩证没精力去思考，根本没精力想了。是是是，你真要是一天转起来录三波节目，加起来六七个小时的时候，你根本没精力想这个啊。嗯，演员的自我修养。他这个主要是在我面前说的时候是这个带表演的，所以很多东西大家都看不到啊。嗯，就是眉头紧皱啊，然后这个啧啧一下这种，大家都看不到，实际的表演更精彩啊。哦，但是确实我看好多那个就是那种职场教你职场小技巧的公众号都有说过，如果你想装忙，就是首先最简单的就是皱着眉打字，这也是最简单有效的方法。那我做工位我不是在那个 Max 对面，嗯啊 ，Max 我感觉他天天就皱眉，他可能已经看了那公众号文章了，经常皱眉。哦，哎，但我觉得白老师最后说的这个还是挺准确的，嗯，就是你如果在想自己，嗯，忙不忙，要不要装忙，嗯，确实就，嗯，就不是那个真的忙的那个状了，对，没忙到那个状态，啊，是。但我觉得这个事儿就是分情况，嗯，我就以我自己为例啊，因为我觉得我之前工作跟这个话题还挺契合的，嗯，我那个前司就是处在一个需要装和不需要装的一个交替的状态。哦，我以为你前司是影视行业，哎，对，就是影视行业，是啊，就影视行业特征是啥呢？它是项目制的，嗯，就是如果你是一个事务性的工作，你每天就是有那么多事儿要去处理，嗯，这个你就比较好，你就好比较好的进入一种正常的一种工作状态。但在一个项目制的公司里边，忙不忙不是你能决定的，还有很多外部的条件，哎，啊，嗯，但是呢，我们那个公司就是你要不要装啊，他要看那个 CEO 的心情。你要不要装还要看 CEO 的心情，哎，对，我今天戏引上来了我还不能装了，哎，你想装也可以，但就是说大部分时候其实你不需要装，但是有时候 CEO 心情没那么好，因为他就要看那个公司的运行情况嘛，嗯，但是很有意思的是他公司的运行情况其实也是一个他心里边的感受，嗯，因为这种项目制的事吧里边没有那么多实际的能够马上就能够确认的东西，嗯，好多这就跟股票一样，是你的预期，嗯，你觉得，哦，哎，我这事儿好像有点门道了，比如说我昨天见了一个什么人，嗯，我觉得好像聊了觉得有门道，他心情特别好，那他就不会管你，嗯，他如果觉得跟人聊了然后可能遇到一些什么挫折他心情特别差，嗯，他就觉得公司哪儿都不对，他就要开始干嘛呢，首先要抓这个打卡，啊哦，说哎迟到了，说怎么这么晚不来呢，嗯，然后就说好严打，嗯，就要开始接下来这就每天都十点打卡迟到怎么怎么怎么样，哦，然后还会干嘛呢，要你写周报啊，哦嗯，确实这又落到刚才那个说，因为你是事务性的工作，嗯，啊不是你不是事务性的工作你是项目性的，但没法量化到那个一周，嗯，而且他给你那个模板还是那种一周啊，嗯，每天你干嘛，嗯啊，然后就非常的跟你实际的处理工作的模式是不匹配的，对，而且你能想到吗 ？HR 他也是领了这个事儿之后，他就在网上找了一个模板，他也没有考虑。写周报当然是有一个，它本身是一个可以是一个有效的工具，就是你信息整理嘛。但是你落到实际就会出现这种情况，就是拿到一个实际上非常不符合你工作的模板，你就得去写，你就得去编。然后那时候我就发现，我们公司就大部分会干嘛呢，比如说我的有一个工作我就特别容易编上去，就叫做审读剧本啊，哎，你说我今天审读了三集剧本，其实，哎，那你不是得真的得读吗，你读就一天可能人家发过来，哦，你就看完了，你就看完了，或者说通常来说就是第一次你会完整的把剧本看一遍嘛，后边是他改了那些你就看那些嘛，那你就天天就写审读剧本，审读三集再审读三集，而且最扯的是这个事儿，他因为他是来情绪嘛，你也不知道他会不会看这个周报，估计他也没看，但你就必须得去填这个啊，就哎就是这样一个状态。好，然后就特别爱开会，就那个时候就特别爱跟同事互相开会，因为嗯，你们就可以说我们在聊构思呢，在其实聊没有聊构思，就是在会议室抽烟，狂抽烟，然后就会议室瞎聊。对，我们因为哎，因为 CEO 喜欢抽烟。啊，所以我们公司就能抽烟，企业文化啊，然后就在会议室
就瞎聊天瞎抽烟、嗯、然后就是一个会，然后这也能写上、嗯、说跟某某某同事，跟谁某某同事一起抽烟开这个讨论会、啊、哎，特别抽象，讨论啥呢也不知道、嗯、反正就写个讨论会、嗯、然后最开心的是所谓的外出去见潜在的合作伙伴，我听着就很高端、哎哎、对，其实潜在的，潜在的，对，是吧，又是说为啥是潜在的，因为没有什么很实际的项目嘛，就是说，但是呢这个人确实可能又是一个跟这个行业有点关系的人、嗯、就可能就是隔个两三层吧也算吧、嗯、然后你就去所谓的去见他、嗯、哎，就是出去能出去玩，嗯，就跟上学似的，这么说起来感觉、嗯、找各种理由、嗯、然后逃避，我觉得不是，但是要做的工作肯定是会做的嘛，但是因为面对这种高压政策、就是、对，因为这个高压政策的来的非常的不实际、嗯、它不是因为说我们这个就是你来了这个政策能把这个实际的业务能有什么提升，没有，真的没有， 嗯， 嗯，就是为了去平复老板的这个心情不好、嗯、这个事儿，对啊、嗯、所以、就是、就很有意思，怎么说呢，上有政策下有对策的一个体现，上官烧三把火我得想办法、嗯、对， 对， 对， 对，我觉得就重点就是想说、嗯、工作跟工作还是很不一样，嗯嗯，像有一些事儿就是不能够靠这种模式去解决、嗯、就是说咱都得全都得每天干什么都得记下来然后报上去，有一些工作特别量化的就不能这样啊、嗯，对吧、嗯、是，而且很多创意性工作又很难用时间对明确的定下、哦、对，我觉得之前 Max 那个话说的挺对的、嗯、就他说你要是真的认真工作的话、嗯、可能一天也就四五个小时、哦、这个被好多的就是现代的企业其实已经接受这个观念了、嗯嗯、就是人的那个你的那个注意力啊，你的那个脑子的那个活力它是每天是有限的，你的精力、嗯、不是你每天真的就能够八个小时然后就全都在那儿弄、就是、机器，对对对对，就算机器你也得停下来散散热什么的、嗯、上学的时候还四十五分钟你都对可撑不下来呢、哦、是、嗯、好，那哎，我们是不是可以进入下一个问题啊，哎，聊差不多了，嗯，关于怎么在公司显得忙啊，我们就先讨论到这儿，因为后面还有几个问题啊。来，第二个问题其实我还挺好奇的，就是我们在人际交往中，因为公司也是个小社会嘛，嗯，那我们肯定有喜欢的人和不喜欢的人，而且尤其是一起做一件事情的话，肯定有人在感觉在拖你后腿，或者是他的搞出一些这种怪事出来、哎、那么如何与不喜欢的人共事呢、嗯、因为我们毕竟还是要做一下牛马，我们得那什么一下，是牛马也得合作，对，花香蕉的钱只能请到猴子、嗯、不是这么说，所以怎么和讨厌的人共事也问了几个朋友、哎、大家可以，这还挺尖锐的，讨厌的和妒忌的人共事，那你看过那个吗、啊、厚黑学有一个四字真言，厚是什么意思，厚是刘备的江山是哭出来的，这就是厚脸皮，然后曹操说宁可我负天下人不让天下人负我，这就是黑、嗯、玩明白了你就能操控一切了、嗯、操控一切能统一三国了，就真司马懿职场上的厚黑学、就对下属善于控制，对同事善于利用，对上司善于逢迎，对前途善于把握，为人不可太露，为人不能太暴露，为人不可太躁，为人不可太狂，为人不可太善，还有就是让你脏心眼子脏心烂肺，然后就是把一切的一切当成资源来用，然后对于那种比如说你特别讨厌的人就捧杀啊，因为他说的是职场厚黑学嘛，就是他的意思就是你得黑，就你不能你把所有人都当成资源，就没有你他妈的你这绝对得剪，你这个猴来录猴来录，哎呦，我还没反应过来。何来猴？他还是我来说。嗯，行，都是些废话，先听下一个人的。后黑学不聊了，后黑学聊不明白，太深了。对，聊不聊？大烂书。我高中时候，一男的天天拿着本后黑学跟我们讲啊，讲了啥呀？讲说一点不记得。记得就是说跟他说的差不多，为人不可太露是吧，为人不能太暴露、嗯、我们下一个就是小领导，就小领导上面还有大领导，大领导上面是老板嘛，就是利用你他使唤你，但他不动声色，比如领导说哎你来带他吧，然后他的带我在半个月之后就变成了我替他干大部分他干的活、哦、
我会特意挑比他更上级的人在附近且能听到我说话的声音的时候去问他，就是像你说的那个问着领导这事儿怎么做，其实我已经做完了，然后我就狂问他，这个时候我再观察一下真领导的反应，他明显没动，不，耳朵可能不会动，跟鸡对图图呢，他就明显看了一眼，我就知道是这就行了，然后话味道了，对，然后那个利用我的人，他明显他眼神就有些就是闪躲，然后就是低点声说，他说小点声音，我就回去了，然后回去我就偷偷看，就是这个那个领导明显去找他就谈话去了。哦，然后呢过两天跟我说你这个工作不用做了啊，就是，哦，是立竿见影啊，立竿见影，我以为你说你走吧那没有然后就大概就是，还挺像的，你倒说通过你的问让这个领导知道真相哦，然后领导就是隔山打牛，对，隔牛打山，哈姆雷特隔牛打山，崛起复仇哎呦哎呀，后面又开始接下茬了，嗯，我们这节目叫接下茬，我都不利吐槽了，我都真的，这段大家有什么要说的吗？他讲的这个好像实用性还挺强的，但是适用范围很窄。修养二，对，但这也不算演员吧？算是一种怎么说？这有点像后悔学了，我觉得，对对对，是吧？技巧，找了一个方法去治这个小领导，就是跟他不喜欢的同事，不叫不喜欢，就是妨碍他的同事。我有这么说，就是给他，就是给他有一点欺负他的这么一个小领导嘛。哎，对对对，我觉得就是他跟那个白老说的那个有点像，嗯，就是或者说刚才白老那个，我现在一想，我觉得最重要的是什么？有时候不要就是拒绝那个情绪的外放啊，嗯。但白老师那情绪不是演出来的，差不多吧，差不多吧。他有细腻的表演，就如果你有信念，非常有信念感。你现在特别忙，就是你最好让别人知道啊，就是包括你真的受了欺负，你至少你要表达这件事，就是闷头的。去承担这一切，其实可能反而会不太好，在现在的职场。我们下一个 Max 同学有啊，在这种情况下你会怎么办？我觉得就是也给广大听众分享一下我的这个职场经验啊，就虽然你可能主观或者客观很不喜欢跟他一块共事，但是我觉得在工作和业务上还是要首先保证自己的专业性，对，就不要因为个人情绪去好像因为在工作上跟他闹情绪，这样其实让同事包括领导看起来就其实就不太好。然后其次的话就是我的就是你可以想方设法恶心他啊，来一点，对，就有的时候对吧，前面剪了就留这恶心我的惯用做法呢就是复制他跟我说过同样的话。哦，这个来，或者说你跟有一些就客户交流，或者说跟一些同行交流，客户你也恶心人家，来者不拒啊。就比如说有的时候你跟他要一个东西，然后死活对面就不回，但是已经快到 deadline 快到死线了，然后咱就假设那个项目是周一上午上线，然后你提前两周催，他就一直没回。然后你实在忍不住了，然后你周日晚上催了一下，但对方回了一句，哎，我们周末不上班，老师，我操，当时给我恶心坏了，你早他妈干嘛，你早回我周日，我至于周末找你吗，是吗？但是当时你就只能说，哎，好，老师抱歉，是吧？那您周一有空回复一下啊。这个时候呢就是你也是之后再找一个时间用同样的方式再回敬他一下。我觉得要说最后一句话，就是你跟玩撸啊撸跟人对喷，最后一句话一定要是我发的。哦，发完就下线。对，我给解释一下啊，就他说这种，就是我一定要用原话回他。是说这个人在，比方说他在周末找了这个人，这个人说对不起，我们周末不上班。他一路会死等，就是等到这个人在周末的时候有一天找他，或者是在非工作时间找他啊，然后他回一个，对不起，现在不是我的工作时间，老师啊。小伙挺记仇的，真记仇，他肯定把人家那个微信名字备注给改了，把那个给放那儿，删去话留在那儿，变成一句话备注是，然后置顶了，什么时候回完，什么时候把置顶取消。他这个太小孩了，就是这个跟撸啊撸。对，跟他的这个语气非常的形成一个反差。对对对对，互喷高手。那我们下一位啊。这有什么建议啊？这没什么建议。我有这种想法的时候，我就站起来环顾四周，
还有比在机核工作更难的事儿吗？哦哟，行，这个题不白问是吧？嗯，你看周围哪有一个好人啊、嗯？是吧？行，你数上名的强敌环伺、啊，也不是强敌环伺、嗯，就是就这个公司它就不正常，你知道吗？为什么要骂我们？甚至就给公司这两个字丢脸，你知道吗？好的，对，嗯，OK 啊，家人我无语了。我觉得这段比较有爆点，所以我就给。也剪出来了啊！就之前他说了很多那个在广告公司的、那个哦，你都给他不要了是吧？留着、那个经历，因为那个我就听不明白，他说的、就是哦、太厚黑了是吗？特内部的、哦、对、嗯，广告公司的那些东西，我觉得可能大家也很难有共鸣，我就给删了。可以，嗯，同意，嗯，啊，那他这就属于是。就是对周围的人的不满都已经打超过临界点了，但这个应该是开玩笑啊！我知道，我知道，但我就是说他试图呈现出来的这种状态，一部分表演的这个状态，又演员自我修养啊，对，得修养。嗯，关于不喜欢同事怎么相处，大家有什么要补充吗？嗯，我其实在这方面是比较孬的这种啊，嗯，我不太会，嗯，我不太会这种，就是我会想尽一切办法远离他，嗯。就比方说这个事儿必须得你们俩人干，嗯，然后我会宁可干这个工作的80%，嗯，然后只要他能让我跟那个人对接的时间比较短，嗯，我也会愿意干。哦，嗯，就比方、需要你们两个人干，那肯定是你们两个人之间有这个需要交接的部分，嗯，然后交接的部分其实就是大家都要努力嘛，嗯嗯，然后我就在这方面就比较差，我会可能会做更多，然后就是为了我们俩交接的时候他能少跟我关系短一点，就这种感觉。是，嗯、我您先说，我在想，我想起了一个词儿，你上期说的钝感力。哦哦，请收听我们的第零期。对，第零期如果大家听过的话，就知道。就是翟老师一直在就是讨论的钝感力这个词啊，是我觉得这个是不是适用于这种状况、哎、就是不可太敏感，对，就工作的时候好像能接受可能这个人的一些东西你不喜欢，但是你就跟他做这个事儿就完了、嗯、但是我不会像你说的那样，你说的是你比较你那个词是啥呀，比较怂，比较孬、啊、比较孬，对，我不孬，就我会比较强硬的不，也不是说那种强硬，就是会比较生硬的把我的需求给完整的提出来，嗯，就我不会说我多做，就假如说这个工作就是咱俩一块合作，嗯，那我就会要求他说 你得把这个做了，但是不带情绪的，就是说、这规矩就是这样，你就得把它做啊、对，所以我觉得我这个方法是绝对不推荐给大家，这是我性格的一个我觉得一个比较差劲的地方啊、但是从另一个方面来说，我是一个其实跟公司里的大多数人关系都会还可以的人，就是因为我是一个特别需要我的工作特别需要别人给我正反馈。哎呦，吓死了！我以为你要说我是一个特别虚伪的人。哦，不是需要，没有，就是我的工作特别需要别人给我正反馈。就是很多时候我做完之后，我也不知道这个东西我是做的好还是不好。哦，然后就是如果有一个同事能跟我说，哎，你这干的不错什么的，这块我就会特别开心，就是那个幸福指数就是非常外驱力，对对，腾腾上被人家厚黑上，对对，所以我贼着你，所以我其实特别喜欢帮别人干点啥，哦，就这种。嗯啊，没事，对不起，完了，非常非常容易那个啥、我怎么感觉在工作环境里边还比较容易去强硬的表达自己的需求呢、你们有这种感觉吗？有，我也有，就包括我们策划一节目的时候，我觉得他就是比较强硬啊，就不是说强硬，就是我有一个想法，我一定要把它说出来。对对对，就是你说出来，然后是谁该干嘛都能比较好的去对去分配，去说清楚。对，我觉得这个还是比较好的。嗯，因为反过来，像上学的时候就不是这样。嗯，我能想到以前我唯一一次跟合作的人发脾气，就是上学的时候，就是我们一块合作一个项目。然后那个项目呢就是大学的项目、然后拖得很晚，已经拖到要放假了都还没完成，结果有一个同事有个同学他就走了啊、他就说哎呦我实在是弄不了了，我就走了，我七点准时下班，然后他就然后最后就把这个事儿就只有我们剩下的人把他给解决、然后我因为这个事儿发了一个那个当时还是人人网啊、我在那个人人网上就是点名道姓的把他骂了，就是唯一的一次你圈 A 他对是
但我跟他还是朋友，就一直都是朋友。嗯，但可能就是因为我跟他是朋友，所以这个事儿让我情绪特别大了。嗯，哦，嗯，就如果是同事，包括外部的合作伙伴的话，就好像不会有这些感，就情绪上的东西。其实我是比较怕，就像你说这种，就是合作大创，就是这种事儿，大创哦，大学生创，哦，创业什么，或者说什么合作做一个大的。学术上的东西我都会比较害怕，我怕就是其他的朋友跟我观念不一致啊什么的，哦，就我都会，因为我就是感觉好像就是那种自我控制的欲望会强一点，然后就希望那个东西都按部就班的就那样来。 但是对于最后再总结一下，就是对于不喜欢的人，我们刚才说了几种，比如说有那个哎，有什么忍着啊？自己对，比如多干一点，有忍着，有点又怂了，哎，叫什么来着？别了，别了，别了，重复这个词了啊，嗯！或者你可以钝感一点，哎，或者是像刚才他们就是像那个 Max 那种以牙还牙，以牙还牙，嗯，半泽直树。啊，我其实我就想起来半泽直树了。哦，今天这个这话题好适合半泽直树。是，嗯，或者像兔子那个没有什么，就是厚黑学那段可能没有什么借鉴的意义。嗯，但八号说的那个就是，他有一个小领导欺负他，然后他找到一个 Z 柱一个时机，对，跟更上级的人去反映这个事儿。关键是这个更上级的人，这个很关键。所以可能也许各有各的办法吧，这个就得从这个各种情况出发再去分析。嗯，我们看今天要讨论的第三个议题，就是毕竟大家都是出来上班，上班就得要经过面试嘛。嗯，那我们就想问问大家有没有什么奇葩的面试。哎，看来这我还挺好奇，分享分享那种糟糕的经历，让我们开心一下。看看你不开心的事让我们高兴高兴。确实，我们要听第一个朋友的分享啊。特别急切，因为当时赶上疫情，特难找，然后经过熟人介绍，就是面试的那主管就是销售的总监面我聊的巨他妈好，就是聊俩钟头，然后所有一切都过了。先这已经是第二轮了，第一轮是 HR 面嘛，HR 那边也特顺，一面二面都过了，说 OK 准备准备吧，然后我们公司有一惯例，就是我们 CEO 最后要见你一面，就跟你聊聊，特别简单，就在他办公室聊五分钟就行了，就走一过场，说每个新员工入职都这样。然后后来就说，哎，你知不知道我们那个就公司怎么来的之类的，或者我们在现在干什么，我就如数家珍，我说咱们做什么起家的，那个到现在几年的历史，然后现在主要业务的领域是哪些，就反正都是外行人，想不到还是个学来的嘛，考试型人才。然后他没说话，听我说，说完之后说行，差不多吧。最后告诉我说，啊，那个最后一面没过。我说最后一面不是他妈走个过场吗？而且那天我说挺多的呀。我们说那个过场一般都是老板问新人，就是你知道我们公司吗？说不知道的全进去了，啊，全入职了。嗯，然后就说你那天说多，老板觉得你有点拍马屁。我他妈惊了，我从来没我这起码上班就从来不拍任何人马屁。妈，面试我就说了说这公司怎么来的，怎么着了，那老板觉得我马屁，当时我只放你马屁，放他妈屁。然后后来开始消音了，说你不知道的入职了，说我这做准备，你说我拍马屁，我拍他妈谁马屁啊，我又不是拍你马屁，痛哭来着。就是痛哭了，我痛哭，老板痛哭，老板痛哭，操，给拍疼了什么的，疼坏了，死半个的，操他妈，扇死他，就狂哭，然后就哭两天。我觉得我们得常采这个人，我觉得这个人会成为我们的这个节目的常驻，太传奇了，太有效果。他这讲的像个寓言故事一样啊，是吧？就像那种面试寓言故事，就说什么去面试，然后什么有一个什么清洁工，你去帮他扶个什么东西，最后面试清洁工是大老板，他这是反向的，是吧？嗯，啊，感觉这 CEO 也挺复杂，感觉跟我那 CEO 有点像。我觉得这个老板心里想的是，你知道咱们公司是干嘛的吗？嗯，然后他就期待着对面说不知道，然后那个老板想我给你进行一波这个传教。哦，我跟你说传教，结果他问完之后，你知道他们公司干嘛的吗？他那边倒背如流。嗯，老板说你在教我做事，他可能觉得秃子太精明了。哦，是不是？
那是我就觉得很奇怪，你老板捞一个精明一点的员工不好吗？不好吗？对、哎，所以我觉得他可能还是跟我之前那个 CEO 有点像，就是他们心里边有一点迷信吧，我觉得算是某种啊、嗯，就好像我之前说他，我那个 CEO 他会有一种对于工作会有一些预期，哎、他那个像股票那种市场一样的那种感受，可能这个 CEO 也是，我就有一点这种，嗯，觉得我得有一个原则，嗯，就他这个原则就是、嗯、是吧，你最好实诚一点。就但是我猜这不知道，我猜这我就说有没有这样一种可能，就是秃子当时的面试，就是他把就跟我们那个劲儿就上来了，就是那种无话不谈，就狂那个狂跟人家唠家常那种啊，对，然后老板就给人惊着了。不知道哎，我觉得老板是爱人是吧？老板也是千人千面，逼退了，嗯。算了，这个老板既然这么怪，不去也罢，对吧？对吧？不去也罢，跟他的这个性格不是很合。哦，不是好，听说那种好多公司，嗯、不是呸，不是好多公司，听说有一种公司是会看你的属相嘛？啊、嗯，说你这个属相不行，是对，信命就会算，嗯、给你算算你八字什么的，算星座的也有。也对，我觉得这种是明面上的迷信嘛，嗯、就他这种就是。稍微扭曲一点的一种更怪的一种迷信是对、嗯、迷信气场。那我们下一位朋友诉说一下他的面试来。有啊，那面试官在我面前抠脚算吗？算了、太集合了，太集合带味儿了、我其实面试过很多家，就是我面试经验还挺多的。然后那个面试是第一次上来让我先填表的，就填表很正常，什么姓名，然后政治面貌，然后一些工作经验很正常。然后到了下面之后，他让我填父母信息，嗯，然后父母的姓名、电话、住址、职业。哎，这个我也填啊，你见过是吗？我见过你说这种表格啊，是吗？然后我就很不愿意写啊，但是就是他，但我可能就傻呵呵，我就写啊，你就写了是吗？我看着我有一种看着表，我想给他填了。我靠。啊，然后当时是他把我关在会议室里让我写，然后那个 HR 就出去干别的了。然后我就是到这块我就一直在犹豫要不要写，所以我是觉得他给这个表肯定是有他的道理，对吧？但是我出于这个本能的这个判断，行业还不够了解的全面，对，然后我就没写。然后那个 HR 一会儿就过了一会儿拿水进来了，他就说，然后我就问我说，哎，您好，这个我这个父母信息啊，我非要填吗？他说你填一下吧。然后那一刻我感觉到可能对方就是可能就想收集一下，可能对方也没想看、嗯、是很有可能他就是找一个模板，对，就算是有人中了这个，然后大家就对，但我觉得就这个就非常的让我就是对这个公司第一印象可能就不好了、嗯、因为其实面试也是一个双向选择嘛，就公司在挑你、嗯、你也在挑公司嘛、嗯、然后一面是这个就是 HR 简单聊了一下情况，然后二面就是业务那个业务口的人，比如说老板或者组长面，然后三面是 HRBP 就是 HR 总来面、嗯，大哥进来就是把这个腿往这个椅子上就一横，然后开始搓，然后开始搓自己的这个大拇指和食指中间那个缝儿。啊，对，你们是一个矮桌子是吗？你能看到？就是咱们现在具体就是我坐在这儿，然后你坐在那儿，就咱俩做了一个斜，就是一个斜的，他、哦、并不是一个面对面。就我看他在用大拇指搓他大拇脚大拇指和食指中间那个缝儿。他穿拖鞋。拖鞋。问的问题就是也会让人觉得。就是你不能说这种提问的方式很尖锐，或者说很激发人的这个瞬间回答的一些能力吧。他问的都是说，哎，那你就是之前这份工作为什么离职？到这很正常是吧？他说，那你有没有觉得这份工作离职是你自己有没有反思过是自己的一些什么问题造成的？我说啊，你反思过吗？我没反思是，然后他不内耗，反正就这种。好像更针对人的问题问了很多，然后同时他的这个左手大拇指啊，从这个四个脚趾缝搓了个遍，然后就会让我觉得非常的搓成不卫生。然后之后其实结束的时候说那个临走了，嗯，我对你还挺满意的，咱俩握个手吧。你把这脚皮给我扫了一下，然后他就送你小零食，他就目送我去公司嘛。然后其实我就不太想去了，然后感觉对方就是也没太想要我。然后就是出公司我就把这事儿放到，然后过了一个月，然后那个换了一个 HR 加我微信，就说那恭喜您面试过了。然后我说要不我就不去了，我说那个您那个 HR 总好像
不太卫生。你真这么说的啊？然后我就把对方微信删了。对，这是我的一个。都连上了，跟前面说的都连上，你看有实力啊。然后最后一句话是你说的，嗯、对，不太卫生，不太卫生，是让进行了一点点回击。对，这是我印象最深的一个面试经历。然后我说一个最好的面试经历，其实就是你知道面试通常都会让你说就是。自我介绍嘛，但那个面试官就没有说自我介绍，然后他说啊，因为我很了解了，看了你的简历，就让我对这个公司印象很好啊、哦，但肯定不是集合，反正就，他也是简历，这叫这绝对不简历，笑声非常爽朗的 Max，、嗯、哎呀，这笑声太豪放了，嗯、非常爽朗，嗯，但是呢，他还是贯彻了自己那个以牙还牙的那个原则，半泽直树，对我愿意称他为半泽直半泽直麦，但是。你又见过那种面试官在你面前抠脚的吗？我没有，太奇怪了吧？这什么公司？我真的太离谱了。不会吧、哎？我刚才听才意识到，他这个二面抠脚这位，居然是一个 HR 的总 leader 啊！居然他前两面都是 HR 面，嗯，所以就很奇怪。业务人没面他、嗯，就是一轮一轮的 HR。我觉得这个人应该是不想要他，或者是哦，但是也不会啊，不想要他也不用，他最后一想要的，最后还采用了呢。但隔了一个月啊、哦，但不一定这个不一定是同一个人下的啊、但是就是我就说，就算你不想要他，采用的这个方式也实在是太埋汰了、哎。我特想玩埋汰是吧？我特想问他是什么季节去的，比如说是夏天的话，也许他穿个凉鞋没穿袜子嘛，也就算了。但如果是冬天，他是不是得先脱鞋再脱袜子，然后再抠？不是，关键还得上手。这个我真是、不过我觉得他讲的这段，但是我们选在这两段吧、嗯，有一个共同的细节，嗯，就跟这抠脚没关系，抛开这抠脚、啊。就是他那个直觉还是挺准的，嗯、就一个是填表那个信息，嗯嗯。就为啥要填这个信息？这个事儿非常的，首先不是很让人不舒服嘛，嗯、然后也、嗯，意义也不明确，嗯，然后你肯定会觉得这公司有点问题，对、嗯，是吧？然后再加上那个面谈那个人问的那些问题也是这种大而化之的，嗯，啊、嗯你就会觉得这公司不好，对、嗯嗯。反过来说，一个小细节就让你觉得这个公司就非常的合理，是吧？嗯、就总体来说，前面就很不合理，嗯、后边这个他说的非常好的一个面试，嗯、就是他就一下子呈现的很合理，嗯、就是你觉得你在跟一个就是有智能的一个、嗯、一个对象打交道，而不是在跟一个特别死板的一个程序打交道。是啊、嗯，嗯，他刚才说的好，就是这是双向的选择。哎，我也想说这个，对对对，就是。我们听这个词儿，其实现在也有点听腻了。嗯、就是说，就是你跟员工跟公司是一个双向选择。嗯，但我想说的就是，很多人没有意识到这是一个你面试时候该有的一个心态。哦，就是说你面试也带着就是要去审视这家公司的心态去。我从来没有过，就我之前参加面试的时候，就是有那种就是从一开始我想着要给自己争取一点。利润也好，利润啊，就是争取一点这个权利也好、嗯、啊，然后很快的就会在 HR 这个面试中变成了就是他说着我听着，就是他教育我这么一个状态。嗯、但是，就如果你在基础的心态上，你就是抱着这种双向选择，我要借着这个面试知道这家公司是什么样子、嗯、啊，一看这公司卫生条件不好，我就走了。那其实你有这个心态，就说明你是一个很强大的人，我觉得在职场里，嗯，是，嗯，我同意，嗯。好，我们下一个。那肯定有，我之前，这我得好好说一下。来了，我以前曾经在一家影视文化公司工作。哎呦，然后去面试的时候，前同行，除了人家问我简历上的一些东西之外，HR 要让我填一个那个你的十六型人格是什么？啊、这很正常，对吧？时髦的，这很正常吧？这是第一点，啊、第一点，第二点。请填写你的星座。第三点，全都来他们这公司。出生时间，并且你们这行业是不是精确到小时？嗯啊，生辰八字。对啊，我去。我第一次面试完之后，他让我填完了这个东西。嗯，然后我当时就很好奇，我说：“咱们为什么要填这个呀？”他说：“因为咱们这个公司里面有老外，老板是老外，嗯，然后还有一个老板是中国人，他是香港的。”他们三个人呢，相信不同的这个，有自己不同的信仰，嗯，所以的话就是老外要看你的这个人格表现和星盘，嗯，
然后香港的这个老板要看你跟我八字合不合，然后还有一个老板是特别喜欢聊星座，就跟赵夏一样，所以他不光是问了我的星座还有我的出生时间，他给我画了个星盘。我第二次面试的时候他说老板觉得八字还挺合的，星盘差一点，他说你能不能回去问一下你妈，你出生的这个时间究竟是，因为我写的是早上九点到早上十一点，他说到究竟是早上九点还是十一点，他说这个影响你的上升星座哦，你的上升星座是什么可能跟我们很关键。哎呦，我说哦，我因为当时要做的是跟投资相关嘛，我就找了一个朋友，他也比较了解这个，我说上升星座什么比较好，看看我是在几点出生比较合适啊？对，就是我说我可以的出生时间是弹性出生时间太逗了，这个情况的话你可以把你的时间说成十点，这样的话你的上升星座就成了处女座。然后如果是射手座的话他可能觉得你不稳定，我说哦，那我就处女了，对，我就处女了，上升就处女了，三十岁之后嘛变个星座。然后最后我去了之后能屈能伸，可以，他们迎接我吃完饭，吃完饭之后呢，这个HR 领着我去了一个老板自己搭的一个会议室，这个会议室什么叫自己搭的会议室，有点很神奇，就是门口是小桥流水，里面养了很多金鱼，然后这个有一个你看过那港片里面那种有一个那种可以像有一个佛龛啊，然后这是一个印度的佛啊，然后左边是一个中国的佛，嗯，然后这边是那个圣母玛利亚啊，然后他说就是这边是咱们新员工进来之后会就是怎么说呢，就是你可以选择一个你喜欢的这个，或者是你比较欣赏的这个宗教信仰啊，对对对对，你就选一个职业。然后我说那你就死掉吧，就是随便嘛。然后我就他说那你拜了之后你就可以出去了，然后你就可以去那儿签入职合同了。所以这是我最神奇的面试经历。这工作后来怎么样？后来没了，整个公司连续32个跌停板，上市公司直接退市了。我就说还得是不能是处女。这是什么结论？我没有搞垮了这家公司，我去公司的时候还好。嗯，啊，这挺逗的，精彩，很精彩，精彩，玄学啊，嗯，都是我以前听说过或者见过的事，啊，是吗？对对对，影视行业可能还是整体比较，哎，对，就是因为我说的那个问题，嗯，你能左右的东西很少，嗯，里边的意外太多了。哦，太多了，就是人的事儿，因为都是人传出来的嘛。嗯，你想想演大牌的演员，大牌的导演，大牌的编剧，嗯，然后还有各种，甚至有天气因素，是吧？还有拍摄各种意外的情况，嗯，然后上市之后，就是发行之后会怎么样，都什么事儿都说不准。而且他说的这个好像还是一个投资公司，是吧？哦，感觉是个影视投资，嗯，就更新，对，就更新，哦，是吧？就是影视行业加上。这个金融，哦，哇，太精彩，棒，好震撼，有点那双瞳的感觉，跟你说的那个东西合上了，我去，关键他们这个公司还挺复杂的，你说这个人他相当于是在三个葫芦圈里面找了一个交集 三个圈的交集，那如果一开始新同事去签这个合同之前拜这些，选择自己的职业，那选择了那个职业是不是就等于入教了是吗？就不是，就好像是选择了一个，就是哎，对不起，怎么说啊？就是好像选了一个老板，就选择了要跟的老板，对，选择跟从。哦，对，他不是三个 leader，对，特别游戏化感觉，是。就你从此以后选择你的职业导师，对。但是最合理的好声音，最合理的不应该是都拜吗？是吧？轮着来一遍，但是也是有顺序的。一开始先选了哪个，哦，可能就是选在哪个老板的这个 team 里面的感觉。哦，然后到二十级可以选一下兼职，然后二转，哇！但是公司都算了。是影视行业动荡风云，这个突变也很正常。是，嗯。那就根据这个问题我们就接着来聊啊，因为我们在职场上会遇到好多奇葩的人和事，像他这个就够奇葩的，但是，可能身边除了老板之外身边很多共事的人也会有，比如客户呀，什么的都会有奇葩的，所以我们也顺便问了问大家遇到过什么奇人或者是怪人，就特别，特别弱智的那种，特别弱智的那种，让我们听听他们怎么说。之前哎呦哇这么大事，特别特别超蛋，就是两个工作，一个是不太正经的，就是那个演出环节，就演出
这个就不是，是跟店长吃饭，然后店长吃完了，店长吃饭就给你这画大饼，嗯，然后让你吃，就就吃大饼，就鸡毛没挣着，就是那么点工资，然后狂给画大饼。然后音乐马上就牛逼了啊！不是这段，啊、是就是你把这摊事儿弄好了之后，你再发展什么别的那个，就相当于副职业什么的，就特好 啊！你这你所以你再多干点这个，当时就对你之后有帮助，你的这个圈儿什么就自积累资源什么的。说的这个那店长不是他还有一个别样的骚扰方式，就是他练骚扰，他练拳法。他练拳法，练功夫，流水碎岩。然后，不是他，他后来跟我说，他给那师傅就是每个季度都要交那个会费，就是拜师费啊，然后还欠那师傅4000，怎么着？医药费。然后他教我打拳，就说你没事练这个，舒筋活血，就指导我。这个交钱了吗？你交钱？我没交钱，就是他就说你就练一招半式了，将来有用。为什么教你呢？就闲的没事儿吧，就是拿他练手。对，就是可能以后保安拦不住，就是什么你在里边施展那个通背。我挣多少钱啊？真的，但是拳法特胡逼，他根本没学会，就是他就让我甩自己那个肩膀，就跟那路飞似的，就是还不是路飞那机关枪，就往前打，不是弹人家，就是拿那个脑瓜崩，就是啪弹人家。就是把肩膀的力传导到手臂，传到末端，弹你一下，是吧？我看过，集中到一，我看过，你看过这个通臂拳，开砖的，我真是服了，这是一种骚扰吧？全新的骚扰，这太胡逼，太胡逼了。哦，但是他前面说的画大饼这个情况是经常出现的，是，就是莫名其妙也没有给你实际的好处，在那狂给你画大饼，这种情况常出现。但是做人体沙包这种情况，就是比较少见。我觉得这是一种 PUA 啊，我觉得，肢体 PUA， 对，就是我先让你知道你打不过我，你看看。结果给秃子留下了你拳打的真烂的印象。好啊，我们下一位朋友啊，职场遇到奇葩，这应该不是同事，是个客户。哦，我的工作我经常要跟印度的客户打交道啊，他就是，狂给我夹菜，就是他觉得他说你干这行太好看了，是一个比较年轻的一个。什么白呀、啊？就是这瘦啊！操！他说那个啊，他就是这么他说你干这行啊，你身体不够强健，就说你太你看你就营养就不足，赶紧夸夸就给我加牛肉，夸夸吃。然后去了之后，他就吃特别开心，夸夸在那包虾，然后跟我说：“哎，我特别喜欢中国电影，你看没看过有个电影叫《Ip Man》。”我说，我一开始，他那个口音我听不懂他说的是什么，我不知道，我不记得了。然后我说什么没看过，他哎这么牛逼电影你没看过？他说那个甄子丹暴打那个泰森什么的。我说四，我说哦是那个叶问是吗？我说我就给他拿着是这个，他说啊一满一满，我说哦就这样，对那天就记得这事儿。印度人不是不吃牛肉吗？不知道，所以夹给八号吃。啊，也瞎说的。其实采的时候他还讲了好多事儿，他都播不了，对，只能截出这一段来了，其他的都那个不太好，不太好啊。有原则了啊。对，刀下留人。对，咱们下一位朋友啊。嗯，好，最后一个问题。哎，这个你在工作的过程中一定遇见过很多奇葩吧？你看我都没有问你有没有遇见奇葩啊，一定遇见过很多奇葩，但讲一例吧。有一，我那太多了，主要是挑一个，你翻一个最有味道的，抠脚那其实挺有味道的，就是在透明会议室里打架啊，八角龙是吧？啊，对，还有一个同事是这个是道听途说啊，不是我公司，是他们说也是有一个游戏的一个公司。然后有一个人为了节省房租就是睡在茶水间，然后睡了半个月然后被发现了，对，然后发现不是他们公司，工牌也是茶水间拿的，那个大鹏拍的电影是吗？对，没了啊，
哦，节省房租睡半个月，嗯，怎么能没发现呢？这个洗漱问题怎么解决呀、啊？不知道、嗯、在外面澡堂子可以哦？你说洗澡、嗯、哦，不洗呗。明天交房租，但是买了一个健身房那个卡啊，去健身房洗，闲没事去游泳去。哦，也有可能，或者是他就一直不洗，啊、对对对，然后、面试的时候抠脚，这、啊、连上了还行。嗯，他住在他这个、他跟我说呀，他重点跟我说了一下这个八角龙的这个、这个事儿。哎，我想听这个。说是应该还是游戏公司、啊，所以而且还听我们这节目，所以他说他就不讲了。那你这不还是讲了吗？这位朋友如果听到这事儿、都赖他啊，都赖他。好吧，大家有什么遇到过什么奇人奇事吗？我以前遇到过那种特别坏，就是真的纯坏种、啊、然后给我气的，我去我的那个经理办公室里，我狂哭，我就哇哇大哭、给人吓坏了。我特别怕一种就是让我特别尬的，然后特别尬的一帮人，就是以前做这个画画的时候，就是这个，我明显感觉到我面前这个人，他根本完全不懂 PS， 他根本不懂。然后就是要跟你说，就是要，因为他是一个中间中包，三包，他是一个三包里的中包是吧？对，然后他就得表现的自己好像很懂，然后他又给我提一些要求，然后你稍微就是懂一点 PS 的话，你就知道他提那个要求是完全是闹的。就是说他提那要求一点用都没有、然后或者说有些事儿他根本就说的就不对，但是就会强行的，就是说我都打听过了，这个图我要是这个分辨率，然后什么什么的，就是很烦啊，这种的我确实比较烦。他会快速的去学习一些知识来证明自己内行。这种就是为了要显出自己能是吧？对，就是要跟你就是谈判中占据一点优势吧，我觉得，是。刚才我们的这些采访，其实大家都是作为一个，比如说面试，他是一个被面试者，就以这样的角度去谈的。但是我们也想这个角度再全面一点，所以我们找了公司的 HR， 问了同样的问题，问他是怎么对怎么看，换一个角度来看，然后我们听一听啊。你有经历过特别奇葩的面试吗？我有经历过，我不止经历过奇葩的面试，其实在大家说是不是咱们公司？不是、那就可以差不多。对，也可能是说不是，可能就是这个人他所说的内容和他的简历呈现出完全不一样的效果。当然这个还是不详细说，比如说我可以详细说一下这个行业很多公司会出现发现候选人写的名字不一样，而且这个候选人写的是侯、然后会发现签合同的时候的侯和简历里面的侯不一样，和身份证里的侯也不一样、然后这个人对这个同行就会在群里问说有没有可能这个人是哪里出点问题，或者是他是不是有所隐瞒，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怎么社会失信人员。但是我还是想说公司遇到的一些特别奇葩的事件，我之前其实小范围分享过，就是在别人投递简历的时候，这个邮件里面是没有简历的，它只有短短的一句话。这句话是可以逼掉里面的地名是吧？就是我是北京恋人，我需要一份工作。是什么人？好的，我是哪哪的人，我需要一份工作。有点涉及我意味深长了，地位歧视。这是地位歧视吗？这不是地位暗示？我不知道这是什么是暗示，太牛了。就很有意思，没有简历，没有说了，我还得都低了。然后就是我是哪里哪里人，我需要一份工作。就这么简单就发过来了，你就会收到以后很莫名其妙，感觉像那种诈骗。但我还是很友好的回复了啊。那这种是正规的，就是他真的想要这个工作，还是他想来一下？我就问一下，我就问，那他投的是正规公司吗？投的是我们公司，所以我才问。对，OK， 非常感谢。我觉得集合网有一个特点，就是会不会有人来我们这投简历是玩梗来的，也可能有吧。也有可能你说这个人就是刚才嗯他说的这个什就奇怪的面试者，跟之前那个
秃子那个奇怪的老板，是不是他们都同一种人啊？就走这个反向心态，哦，是吧？就是我要标新立异，哎，对，标新立异，啊，是吧？那个老板是你不知道我才招你，哦，这个是哎，我就要就一句话，然后他就觉得可能西蒙就看了这个邮件一看，哇，觉得这人太个性了啊！你这个不太成立。我们当时我不是这个大学学设计嘛，啊，然后那个当时我们有一个老师提过一个案例。说他就是他自己有一个公司，嗯，然后他那公司就是收到一份简历，那简历是一篇手账，就是理解为就别人都是打好的，然后他那是一篇手账，就是所有的里面都是符号的，哦，然后就里面贴了个照片，那照片是真的，哦，那照片是真的，但是其他的都是弄的那种就是带点蜡笔的那种，带点蜡笔的，对，还看着还挺可爱的，是吧？然后老板那当时那个老师郑重跟我们说，嗯，不要这样，克制一下你们的创作欲啊！不要觉得，哦，这个行业也是很严肃的，虽然咱们这个设计行业啊，不要搞成儿童画一样。嗯，没有，就是其实还挺好看的，但是就是，嗯，哎，但是有一些人确实比较特殊吧。嗯，我朋友他们公司之前收到过一封简历，因为是他看的，嗯，他这个部门，嗯，然后那个简历很奇怪，就是那个人他自述自己干过什么事，嗯，他写的特别详细，嗯，就一般来说咱们不都写吗？比如说我在大学的时候干过什么项目，嗯，或者我什么学生会啊，嗯，这个那的，嗯，然后实习怎么样，他没有，他写的特别特别具体啊，嗯，就他在大学具体干过什么事儿啊，嗯，比如说我写了什么文章，然后发表在哪儿哪儿，嗯，然后还有什么我在学校里边办了一个什么，就不是一个特，啊，就是在我们看来可能都不是一个很正规的事儿。就我说的正规就是说它不在这个系统里边能够有一个特别清晰的位置，嗯嗯，可能我在学校组织了一个什么，我自己想组织一个什么活动，哎，然后他全写下来，然后还说什么自己得过什么，类似写一个我得过三好学生这种东西，嗯，然后给你写，最后他们把这个人招了，因为这个人，嗯，因为他这个除了简历以外还有一个作品嘛，就觉得他作品还不错，哎，最后把他招了，然后我就发现我最开始是以为这个人是一个就是我们刚才说的那种标新立异的人，嗯，但是他不是，他的性格就是这样，嗯，这个人他就是如他的那个简历所写的那么一个人。怎么，哦，是怎么一个人，就是细致，就是可以说很电波的那种人，哦，嗯，就是他平时跟你讲话的风格就是这样啊，嗯，那就是他会细致的记录很多东西，那沟通起来其实是很累，嗯，对，如果你跟他日常打交道的话会觉得有点麻烦，嗯，因为他的处事的方式跟你会差别，跟普通的常规的方式会差别很大，嗯嗯，但是工作对，在工作上其实也会有影响，所以这个人也没有干特别长的时间，嗯，啊，他自己也觉得不合适，可能最后也就走了，但我就想说他觉得你们这结构实在太松散了，我需要是那种把我每半个小时都能划分清楚的那种工作，嗯，我就想说确实有一些人整个人的状态就是比较特殊，嗯，特别的，嗯，但是从好的方面讲，你这位前同事，不是我同事，嗯，同事的同事他就是在现在的互联网大厂，嗯，他这个工作留痕的能力应该是非常强吧。我工作留痕，这又是什么新词儿啊？就是现在我们也有这个工作留痕，雁过留痕，就是你的这个工时都用来干什么了。哦，我们现在也要定期的进行一个大的回顾吧，啊，对，然后对于我来说就比较好，因为我会有一个小本嘛，我不是经常会记一些我的思路啊。你是那个用笔写字的那个？对，我是那用笔写字的，而且我这无常簿啊，就是上面会记着，就是我今天干了啥呀，然后我今天是怎么想的这个事儿什么的，嗯，然后我做工作留痕的时候，我就把这些东西就直接填到那个表里，嗯，就行了。我甚至会知道我某一个电台准备了多久，因为他我开始准备的时候我会有一个记录。哇，嗯，哎呦，那你们这复盘然后呢，这优化是吗？对，不是优化你那工作流程是吗？不知道啊，不知道，就是记一下啊，记一下。嗯嗯，那咱们这个采访播完了是吧，嗯，是，这个确实感觉工作里的各种各样的事儿好多呀，嗯，就是同事跟同事之间的关系，然后包括自己的一系列的状态，对，嗯，还有在和领导的交流之类的，嗯，感觉都是需要认真思考的。嗯，就其实我其实还挺想问的，因为我没怎么上过班，
我觉得集合网、又又，我以为你要说什么了。就集合网是我上的第一个班，就我之前的工作都比较自由，就不存在上班这个、这个事儿。自由职业。对对对 ，SOHO。对，但是我上班了之后，确实有我周围有一些朋友说你好像是有点班逼。哦。就是是不是因为你通勤时间太长了呀？有可能啊、就是我可能会比较规律，就是那样，所以通勤时间又比较长。嗯，另外一个就是我觉得我刚才说的那一点，我的工作比较依赖别人的反馈哦、所以就会经常的去问一下我的领导啊，或者说就问一下我周围的同事、所以这件事会让大家觉得啊，你怎么出来吃饭你还问我这上班的事儿啊，你是不是太班逼了一点哦啊、就显得自己很忙、就是回答一下我的第一个问题怎么显得很忙、就是你上班的时候你也问他工作的事儿，然后你周围的人就觉得哇，这人真是啊工作狂，其实并没有，就是寻求一些这个正能量反馈啊。我觉得其实越是像咱们这种状态，嗯，越容易在下班的时候聊工作。对呀、就是，就其实挺自然的，就不区分上下班时间。经常的工作就是这样、对啊，你看他们录个节目在那儿狂查，而且你晚上回去。你说我们玩个游戏，这会不自觉的带入一种工作的状态。哦，是啊，就是可以不自觉带入一种工作的状态。对啊，你会去就是带着一个就是要写文章的视角去观察。我以为你们玩的那些联机游戏的时候还、就你得玩出点门道。他可能想，我今天玩完这个，下次可以下周可以在节目里聊两句、会有这个感觉。对、那我想问一下你们二位，就是对于装忙这个事儿的那个心理感受是啥？就你们会觉得？很会有压力吗？会首先会觉得需要做这个事儿。我换一个思路吧，就是说装忙这个事儿，因为它天生带有一点就是好像我不是很忙、我要装的自己很忙。那我觉得这个肯定是在我看来是不行的，就不是太正向的，得忙、是吧？就不是太正向。但是我觉得有一个东西是对的，就是也是我觉得需要学习的，就是你的那个情绪其实得让老板知道这件事儿、就是你的，如果你。切实的你觉得这个工作就是很棘手、或者就是让你很痛苦的话，与其说就是一个人把这些东西都承担下来，不如说其实我觉得更开放的就让大家知道这件事儿。就是那个情绪表达吧。还是那句话，就不能闷着头干。也需要一些方法。对。而且老板会产生一种不自觉的感觉，就比方说你把这事儿其实你是花了200%的力量把这个事儿硬顶着做完了、但是你没有让你老板知道其实你、花了更多的精力，老板会觉得哦，他很擅长这件事儿，他能把这件事儿做完、下次这个事儿我还要交给他那你就是觉得这样压力太大了是吗？对，就可能就是老板没有意识到这个事情的难度、对，这是一个 挺关键的问题。对对对对对，老板就会把这个东西当成一个哦，好像是一个可以轻易完成的工作。对，就你说的这种理想状态就应该是这样、就是说所有的那些工作汇报什么周报啊月报啊、理想来说就应该是一个信息的循环，就是那个 feedback、就有点像那个控制论的那个概念是吧，是就是你从因为这个体系很大之后、就上面的人很难知道后边下边人的事儿嘛、所以你需要有一个信息流通上去、然后让他去优化整个这个循环的那个过程。就比方说周报，就理想状态是这种。对，就比方说周报这个事儿吧，好像就是简单一点的话，我们就是写我们今天干了什么，开了什么会，一块儿研讨，然后商谈一些可能性的项目。是，就你可以写这些。但是其实我觉得是不是我们也可以写一些啊、这个工作完成了，但是我感觉它是一个收支比非常不合理的，就是我投入的精力和我收获的成果是不太合理的一个状态，就是希望就是下次我们是不是能可以优化一下这么正向，就是能不能表达更多的东西。是，你说的这种其实是一种理想状态的，这是不是叫向上管理？我觉得就正常，他们希望的就是这样啊、但我觉得有一个问题是，周报它本身变成一个工作是一个特别麻烦的事儿。哎，是啊，就按理来说，它应该是一个信息搜集嘛，嗯、就是我掌握情况、嗯。但是我觉得有一个很重要的点就是，得接受不是每个人每时每刻都得那么忙，这个事儿啊，是。因为说到这个很多人就会说那人家花钱买你的时间嘛、但我觉得这个话本身它就有一点，其实是有点问题。对对，我感觉你花钱其实买的是结果不是时间。哦哦哦，
那这两套系统争论啊。嗯，但我想强调的就是，因为我今天遇到一个事儿啊，我觉得很有意思。我朋友他最近在用那个 ChatGPT 学编程，嗯，然后他前段时间跟我说，他说啊，说这个 ChatGPT 太好用了，嗯，说因为他就有什么他就可以问 ChatGPT 嘛，然后 ChatGPT 会给他很详细的一个回答，嗯，讲得特别清楚，然后结果就昨天他跟我说这个 ChatGPT 有问题，嗯，有啥问题呢？就他给了一个程序出来之后，然后他就发现跑不通，嗯，他就去问 ChatGPT 说，哎，你这个不对啊，然后 ChatGPT 说，哦，不好意思，我这个没我这个地方想错了啊，然后他就意识到说，哎，这个玩意儿他好像会敷衍我哦，哎，你懂吗？就是有一种这个 ChatGPT 在摸鱼的感觉啊。但是当然，我觉得不是啊，哦，是可能是那 ChatGPT 说，哦，我以为这个我正常写的话要给我的同事留一些 bug， 所以我把 bug 写给你了，啊，但是啊，不可能不是啊，可能是说他的那个需求其实提的本身提的有问题，嗯，所以说出来的东西，但是具体他怎么样不知道。嗯，但是这个事儿呢，让我想到一个，就是有一个流行语叫做说这个世界是个草台班子，嗯，我其实特别警惕这个话，嗯，就是我觉得这个话呢你说起来就是在两种情绪之间摇摆，要么就是你特别希望这个世界很完美，嗯，然后它现在很没有达到你所理想的那个状态，对，你对这个事儿就很不舒服，嗯，还有一种状态就是你嘲讽啊，你就觉得操反正就这样呗，然后你要给自己找了个理由。对，我觉得就是这个话吧，你当然你有情绪你这么说一下开个玩笑是 OK 的，我只是说这个话它似乎在我这儿它有一种 认知上的一种懒惰，哎，就我觉得是这个世界就是草台，就是这个世界就是这样的，就是你得接受它有很多的问题，它有信息的误差，有人的这种疏失，然后有人的情绪在里边，有意外的发生，当然有一些事情肯定是很重要生死攸关的，但那个都不是绝大部分嘛，绝大部分就是日常的生活，日常生活就是有很多孔，就像一个奶酪一样，它有很多洞，嗯，不是一个饱满的圆融的一个状态，是我觉得就是要学会先接受这个世界它不充分不理想的一个现状，嗯，然后呢在这个基础之上你才能够更好的去找到改变的可能，就是你知道这件事儿不是说让你绝望，而是说就不是让你说摆烂或者说绝望来用的，嗯，对对对，就我觉得不要，就是因为你一旦把事儿想得特别理想之后啊，就会陷入很难容忍别人的过失，对对对，嗯，哎，为啥说到这个啊，这是接到刚才说的那个周报的事儿嘛，嗯，就是我觉得接受周报的那个人他就应该接受你接受到的这些人不是那么忙这个事儿，我懂了，嗯嗯，我也懂了，但是也好像似乎有点道理，但不是每一个人都能这么想，嗯，就有的老板他是希望权力的大家全都是牛马，啊，资本家，对对对，嗯，他不能接受，就是你说的是一个比较理想化的状态，我觉得就是，嗯，上下游，上下游就是各个你在任何位置上的人，嗯，我觉得最好都对于整个的这个系统的这种，嗯，不是那么好的状态要先有一个理解，嗯，因为你理解之后才能够去更好的应对，嗯，所以就是一个 愿景，对，就是其实让大家知道现实是什么样的，嗯，对，让你有一个准备， 嗯， 嗯，好，那么今天我们的第一期这题我会，其实我们今天主要是想讨论如何在公司里显得很忙，但顺便呢也聊聊其他在职场上会遇到的问题是，对，嗯，那么不知道能不能帮到大家，如果能有一小点能帮到大家，嗯，我觉得这个节目存在的意义就有了，或者是完全没帮到，嗯，但是你听完了觉得挺好笑的，让你快乐一个小时，啊，我觉得它也算是一种功能吧。怎么还有抠脚的秘密关啊对 啊， 啊怎么还有那个打沙包的，打沙包的老板，啊，打沙包的老板，对，嗯，所以呢就如果大家有什么想分享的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或者对这个节目下一期想要问的问题 哎有什么想法呢，我们不是一个职场节目，我们是任何类型的问题都可以问的，如果你想问，嗯，比如说上期我们问了有很多这个网络流行语我不知道是什么意思，哎，对，哎，大家也可以就是，哎，网络流行语演变太快，对对对，我最好像是那大袜子，你知道什么意思吗？不知道，哈利波特与大袜子
是那个大妹子，然后写成大袜子。行行，感觉这系列还能做下去啊。对，如果大家有什么想问的问题，或者是对这期节目有什么看法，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对，在生活中有什么疑惑，对对对，都告诉我们。好的，那么我们就先到这里了，下期拜拜，拜拜。Thank you.